那东西都少运上，我都给你费劲的。这是狗狗。跟丁大哥，丁大哥人好，你知道吗？是。丁大哥这次来吧，他就极力的帮杨硕找这个象拔蚌。但是人家好多人，他因为他量少，而且挑的质量非常的高，所以人家好多人都不愿意卖。那卖货吧，批发都希望卖个成功。对。那我卖的是。